这个向我们飞奔过来的傻鸟是世界上最笨的鸟，学名枭鹦鹉。它是鹦鹉界的智商短板，活了几十岁了，既不会飞，也不怎么会走路。由于智商感人，更是把自己完成了濒危动物。枭鹦鹉生活在新西兰，是地球上寿命最长的鸟类之一。除了高达50岁的寿命之外，唯一还能拿得出手的就是这一坨重达8斤的体重。这壮硕的身材不是肌肉多，单纯是肥出来的啊！对，小小的翅膀承载了它不该承载的重量，索性直接摆烂，放弃追逐蓝天的梦想，进化成一只十足的走地鸡。作为全世界唯一一种不会飞的鹦鹉，这货居然还偏就爱吃20-30米高的一种松果。为了整口新鲜的，他便开启攀爬技能，嘴角并用，颤颤巍巍地把自己挪到树梢。等吃饱喝足之后，才想起自己根本不会飞。这时候大学生都知道要原路返回，可这傻鸟却说返回个锤，非要作死地往下跳，结果就是救命，摔了个半身不遂。如此蠢萌的麻瓜，记得艾特给你女朋友一起看。如果你还单身，不妨试试探探，根据距离推送对象都是真人认证过的，非常靠谱，简单刷2下就能找到那个与你志趣相投的他。枭鹦鹉性格憨厚老实，几乎没什么战斗力，凭借着一身隐蔽性极好的吉利服，遇到危险时会选择一动不动，然后在心里默念我有保护色，你看不到我，看不到我。但如果你见过这种傻鸟，就会发现它纯粹是脱了裤子放屁，因为这货身上自带水果香气，但凡遇到嗅觉灵敏点的动物，基本也就凉凉了。枭鹦鹉唯一的生存策略就是靠命长熬死对手，但结合它的种种作死特性，别说50年，5年都有点悬。据统计，全球枭鹦鹉数量仅剩150多只。虽然人类不断的干预帮助其繁殖，可这憨批对啥都好奇，唯独对男欢女爱那是不感兴趣。雌性枭鹦鹉9至11岁才开始寻访异性，平均每5年才生育一次后代，比世界杯的周期还长，而且还经常搞错交配对象。就算是来捕杀他们的天敌，这货也能把对方当成交配对象。一顿操作猛如虎，一看战绩0-5。